我一屁股债我都死守在这儿，你一把年纪2万块都没有。我想去打劫，等你好消息。拿到不靠谱，我打算拿枪。18000送6发。38000啊？去哪找3万8呀？你们2个假装失踪，我去报案，把钱放进你的后备箱。找死啊！我说假装失踪不是真的失踪了，拉爆闸门，然后去泳池分钱。好主意。